同样都是农村出身的夫妻俩，他们在十年前来到城市里打工，租住在一间只有十来平米的单间里。今年才29岁的农村妇女，现在已是6个小孩的妈妈，最大的才9岁，最小的只有6个月大，还在吃奶。但她发现自己又怀孕了，由于孩子的接连出生，她的肚子几乎一刻也没有休息过。在这狭小的出租屋里，连同婆婆一起共住了9个人。